阿里山是不是？我们是周族的。那你们现在那边的状况怎么样？状况我不太会说哎，你请问姐姐？我姐姐，你说你那边状况啊？什么样的状况？就是你们现在那边，就是八八风灾之后到现在，那大概现况如何？大概的人都还就是完全家里没有的都还在住红十字会的永久屋啦。啊，再来就是我们想要进驻的那个1508地，到现在政府都还不给我们。那道路呢？道路有通吗？怎么可能是通？那个道路是通的啦，可能有一是那个样子啦。就是没有桥也没做啦。你看那个茶山那个桥，它都已经做好了，而且那是民间单位捐那个帮助的。所以政府完全没有进度。他有在一直在做疏浚的工作啦，可是疏浚下一次就土石流来又是一个样子，他还是把它用起来，下一次来他还是又把它用起来，不停的做这个工作有什么用？所以就完全没有改善，没有办法改变，然后又住。没有什么改变啦，除非他年年都在那边啦，就可能有改善啦，年年啦。那他现在是说要你们搬下来到永久屋是吗？他没有强迫我们啊，可是这个他们现在做的跟那个半强迫有什么差别吗？就是间接性的啦，让我们下去啦。他鼓励我们赶快争取我们要去的地方，可是他并没有想要释放那一块地就对了。对啊，所以那个某某葛魁在讲话的时候真的是很糟糕，他说没有强迫我们下去啦。可是他们现在做的是不是半强迫了？间接强迫我们下去，就是等于他工程完全没进度了，就等于是把你们逼下山。他有一直在动，这是没有办法否认的。可是他每次下大，没有办法改善。他做的没有办法改善。你看我们那边哈、遇大雨就没有办法过那条溪了，我们完全是要走另外一条路了。对啊，我们原本走的那两边都没有办法走了。对啊，都是这个样子。所以你们也是坚持不愿意离开现在的地方。我们坚持的是什么？我们是坚持政府让我们这个我们原有居住的地方恢复到原来安全的状况，我们还要回来。可是在这段时间是希望在没有离开那个区块，我们要的那个1502，让我们现在那边住。对啊，可是这个要求真的很困难吗？难道一定要让我们下去吗？对啊，真的很糟糕。建山哦，建山是在什么地方？桃园乡是不是？那你们家现在的情况是怎么样？现在你们那边的状况大概是？我们那边状况就是，那边的状况就是。像外面会觉得说我们原住民一直在拿政府的钱，可是那些钱我们那边真的是完全没有，就是任何动静，就是我们那边状况就是一直就是过去的就是八八风灾过后的样子，然后完全没有改善。对，那所以就是说有所谓的捐款什么，其实并没有用到重建你们的家园这上面吗？我们当代在地的族人是完全没有什么看到政府的，完全没有看到政府的就是帮助，反而是有很多 NGO 的就来帮助，我们都看得到。就是民间团体。对。那你们现在住的是原来的房子还是？对，我们比较幸运，因为我们的家里没有倒。对。所以还是住在原来。那你那附近其他的，就是有人是搬到永久屋？有啊，有人都搬到永久，可是。有些就真的没有房子的，还是有继续留在就是村庄，然后跟别人一起住。对，他们不愿意离开嘛。对啊，对啊。那你觉得这个政府需要加油，真的需要加油。你希望说他们能够怎么做？他们应该要怎么做？对我们来说，我是希望就是他们能把那些钱的用处真的是告诉真的所有的人，因为钱真的不是我们就是重建站或是原住民花的，真的不是我们。对，那是谁说这个钱花掉，还是说他花在什么？因为像就是有政府的钱啊，说什么就之前有一个就是我们重建的那种会议嘛，就保守估计大概有10亿2500万，这只是我个人就是算的，不是真的，可是。那些钱真的太庞大，庞大到我们根本就，我们真的就没有什么，就是看不到他在
我的扇子对发生作用。对，而且我们自己就是募款，很多都是我们自己募款，然后大概五万块，我们就可以大概就可以看得到我们自己可以就是自己所做的东西了。对，所以就是不像外面的人觉得说我们一直我们抗议好像是我们很欲求不满，可是其实真的不是，是因为我们真的就是我们真的看不到政府的 那些用心，而且政可是政府一直说一直在帮我们，这个要厘清。我觉得现在只想做反而是想政府厘清那些钱真的不是我们花的，因为人家一直觉得说我们从我们原住民就一直在花一直花，一些反对灾民的声音一直都是这样子讲。对，其实真的不是。住在哪一个？高雄县纳玛夏乡的。哦，你是在纳玛夏乡。哎，对对对。那你们现在那边的状况怎么样？目前因为我们有四个部落嘛，啊，民族是已经冲回一半了。那现在我们玛雅跟达嘎诺是还好，但是我们最大的瓶颈就是路，只要一场下雨了，那路就不通。啊，如果说政府说要重建的话，根本就是空谈了。一直到现在说重建，但是没有道路。所有的重机械要进去都很难，所以一年了还是这个样子了，都没有重建的这个，没有重建的这个进度完全，对，完全没有，完全零了。但是我们在媒体或者是在杂志里面，有时候看到政府写说，哎，这个部分已经做了百分之几，这边已经做了，但是我们实际住在那边的看到的完全就是零了。哎，完全都是零。那你们现在进出呢？进出用什么交通工具？我们是因为我们也没有什么钱了，就是买一些中古的车子，可以四轮传动的才可以上去。我们现在是绕两个道路，一个是经过嘉义的曾文水库，啊，第二个是我们经过台南的关山。啊，以前回家从甲仙差不多20-30分钟就可以到，啊，现在要绕差不多2-4个小时。现在那边就你们那部落还有多少村民在那？就我们部落里面的话，因为我们其实也没有很大的那个迁移，但是因为很遗憾的就是说，因为实际一直到我们村里面，一直叫我们的村民说不拿白不拿，说你那个永久物不拿白不拿，所以很多村民都被骗。也不是被骗了，我们也不予置评了。啊，如果说他觉得我们位置真的是很危险的话，他们要找永久，那也是他们，也是祝福他们了。哦，也是祝福他们了。所以你们，你是不接受他们的这个所谓的永久？不接受，因为我们高雄县来讲了哈，就高雄县这个部分了，因为高雄县政府直接就给免永久。应该是中基屋，然后再思考，超一两年，然后让我们有思考的空间。他没有，他直接就是永久屋，中基屋不给我们做。所以他这个永久屋就表示说，你们就是住在这里了，也没办法再重建以前原来的那个家园。但是因为我们乡里面大部分还是占差不多10%的人还在那边呢。啊，我们是自由民主国家，应该不可能，哪怕是一个人，应该也要帮我们做这个东西了。哎，是。所以你还是希望就是，第一个希望就是道路，省21号公路不要再走河床做航管，因为航管只要一场下大雨就被冲走了，浪费公帑。因为可以，其实我们已经可以再重做了，从山头里面做，但是政府都不听我们。当地人，那个住民的那个声音呢，每次反应都不被接受，所以就变成是说，只要一场下雨，这条替代道路就毁了，真的是浪费公帑，真的。现在也是这样子，现在大小雨就是只要稍微有下雨就没办法走。啊，就是没有办法走，因为那个航管都被冲走了。啊，冲走完了以后，他又要开始做，现在又在做，已经做了3次还是4次。做便桥做3、4次。买那个航管，航管有16处的航管，啊，每一处都是将近10个，但是这样一场雨，每次都被冲走。每次买好了航管，然后雨一来就全部都冲走。他现在又开始做这样了，这很可惜。所以其实他是没有完全没帮助。没有帮助，因为这条路不通的话，要谈重建根本就是零了，没有办法。
因为所有的机械啦什么东西都进不去，所以在我们那边谈重建只是一个我们听到的声音，重建只是一个口号。而且我们有时候思想到说，是不是政府在逐渐的要把我们签下来，但是我们像我们这个就是不可能会离开了，哪怕是剩下衣服也要留在那边了。这是我们的观点。对对对对。